倒是真来了个牛肉干儿，不过是粉丝带来的真牛肉干儿。好吧，这个视频呢，上一期放过，当时的一个白毛真菌，它是一个中耳炎合并的这个真菌啊，这个里边有鼓膜穿孔啊，然后在鼓膜穿孔流脓的情况下啊，当时反复的不干耳。期我印象好像是放过了吧我只是把其中的一些片段再重新拿过来大家回顾一下，因为这个病人我上一期打过药以后不是打过药，给过药以后，准确的说给过治疗以后，他今天过来复查大家可以看一下给药以后和治疗前的这个区别当时这个耳朵里头肿得非常厉害，里头还有他用这个干粉当时也是所谓的这个偏方这个是他那个干粉的块儿，我就不全放了，因为上一期放过了。清理完以后，往这个外耳道里这是清理完了以后，因为它有个鼓膜穿孔，顺着鼓膜穿孔还有些脓再往外流，当时肿得很厉害。好，这个是往上打药，这个达克宁，周一吧，前面这两段呢是周一当时放的，然后打完药以后，今天周四回来复查达克宁已经大部分吸收了，外耳道的肿胀也消退了鼓膜这个穿孔已经非常清晰，里面呢也没有像上次那样那个很多的脓液往上渗出，鼓膜的松弛部表面还有少量的这种真菌的这种痕迹再次清理，里边已经基本上干净了。所以我对这种中耳炎合并真菌的治疗原则也是这个先把真菌控制好，一部分中耳炎就自然缓解这减轻，不是说完全好因为这种鼓膜穿孔后期真正要处理，肯定是要通过手术的单纯这样它是没办法愈合，只是说控制它的这个炎症的状态。二次清理这个还是恢复不错的，对达克宁还是比较敏感，有的就没那么好，没那么好的快了之前我说过很多次，有些确实，真菌确实比较顽固重新往上打。这个呢，就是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一个真菌病例的治疗的一个过程吧。周一开始然后我们周四把这个药打到怀疑是真菌的这些区域有点像挤奶油以前我没发觉，这个经过有些粉丝朋友的提醒这样的话更准一点。按照达克宁的说明书上，好像不太适合在黏膜表面用。如果说直接拿棉签往里推的话，很有可能会有一部分这个软膏就直接进了中耳。这个后果不好说因为没有这么干过尽量不要往中耳去弄这种软膏样的这种药物。所以用这种给药呢，能给的比较准。这以后我退休了，是不是能去学个西点好，这是一个真菌的治疗前后过程下面我们看到的是一个中耳单质瘤手术以后的，这个是60年代进行手术的，在北大医院吧在北大医院我印象这是个老太太，她当时手术的时候还是个小姑娘，好像是卫校刚毕业的一个小护士，现在已经是白发苍苍的老人了。这个手术做的本身还不错在60几年能做到这个手术的，全中国应该没有太多的人。我问了一下老太太，老人实在是想不起来当年是哪个大夫给她做的手术了应该是都是我们这行里的师爷级的，应该是按那个年代的话。他这个竖腔做大了以后里边有这种干痂，所以这个是这种中耳叫开放式以前放过很多次这类似这种清理，这个竖腔就非常的大。这个因为外耳道切除以后，中耳的乳突区域就一部分直接对外了。我在头条上放的第一个视频好像就是这种，当时从中耳里那个病人也是在同仁医院吧
80几年做的手术。这个老太太呢，她是定期的清理啊，所以说里边结痂并不是很多，相对比较少。我记得当时16年好像啊，在头条上放视频的时候，2年了应该。当时第一个视频就是一个中耳多年中耳胆脂瘤术后清理啊。这个不是这个东西已经很少用了，最近以前偶尔用到过，在外耳道特别宽，还有些外耳道胆脂瘤病例偶尔会用到，是我们做这个面神经减压手术用的一个玻璃子啊。它这个做完以后，开放式术式做完了以后，这个外耳道就像个坛子一样。这个鼓膜呢是有明显的瘢痕，然后有塌陷啊，二甲腔也做了，这是一个非常经典的乳突根治手术，做的还是非常好的。这个病例呢是一个颌面部肿瘤的患者，在经过放疗完以后，同侧的这耳朵出现了这个很难受的这些症状啊，闷堵啊，不舒服。然后看到的时候，在外侧呢有这种，如果是普通人啊，当时我就会考虑是真菌的情况，但是这个人是经历过放疗的啊，他这个外耳道包括鼓膜都会被放射线明显的有这种损伤的痕迹啊。虽然说外观看上去跟普通人类似，但他这个放疗区域正好会牵扯到这个耳朵，在鼓膜表面糊了很厚的一层这种干壳啊。这种干壳呢，跟皮肤跟鼓膜粘的都比较的紧啊，一点一点想办法给它剔下来。中间过程当中，鼓膜表面的小的血管会有些破损。这个还是放疗以后的一些外耳道皮肤的自洁功能的问题。操作还是比较危险的，警惕。这个病人动了一下还是多少有点疼。鼓膜表面的一些小的血管已经有破损了。这种倒是自己很快血痂形成以后就没有什么其他特殊的。这个人的中耳CT 呢，他的当时进行做肿瘤术后复查的这个 CT， 已经可以看到这个中耳里已经有点积液了，这是放疗后的一个反应。有很多鼻咽癌的患者放疗完以后耳朵会出现这种比较顽固的分泌性中耳炎。我记得以前有一个，当时我考虑是真菌的病例也是类似这种干壳往外拽的时候就带着一点那个上皮组织，带着点血就出来了。这层干壳掀下来以后它这个闷堵感有所减轻，但是看见这个鼓膜颜色的这个浑浊里边应该是有积液上皮的一些小的血管的破损，包括外耳道前壁一些小血管的破损。后期的话，几天之内2-3天之内，这个就会形成一个干的血痂愈合好。下面这个呢是一个小朋友他做的鼓膜置管。这个小孩双侧鼓膜置管，在今年年初吧，我印象好像年初的时候，在别的医院同期先是就是腺样体切除，然后鼓膜置管，在1个月就脱落了。这一侧呢，大概扛了可能也就3-4个月吧这是一个钛制的管，鼓膜置管脱落以后
鼓膜已经完全愈合啊，一点损伤的痕迹都看不出来了。这个钛制的管啊，一侧它是有个卡槽，理论上来讲，这个管应该放的时间会挺长，但就我实际观察来讲，跟我自己琢磨的那种塑料管好像没有太大的区别，有的时候甚至更短。我见过2粒放了1个月就掉出来了，我那个塑料管好像基本上还都能扛到3个月以上。这是个小朋友啊，这个咱们的粉丝啊，老铁把自己的孩子带过来，因为看这个耳朵里头东西比较多。其实呢，像这个孩子呢，就主要是耳道宽度比较小啊，都是一些散碎的这个碎片，然后但是在外耳道里好像是感觉堵得比较满啊。这个小钳子在里头，嘴都有点张不开啊。还好这孩子配合的还不错啊，年纪比较大了。当然，有的时候我也见过10几岁的又哭又闹的，这个没办法。每个孩子都是有自己的这个特点嘛。外耳道的这个丁宁干性的这种丁宁块啊，好，这样可以显露出它的鼓膜就可以了。不是很多啊，当然有一些特别干的这种，小孩呢也比较难配合啊。即便是大的孩子，有的时候稳定性也不好，因为这些干块在做直接操作的时候啊，确实会